劳工骚乱星期三已经蔓延到埃及的主要国际机场和最大的纺织厂。与此同时，一个法律专家小组已经开始草拟宪法修正案，这将为这个世界上最大的阿拉伯国家确立政治改革进程。正在执政的埃及武装部队最高委员会三天内第二次发出警告，要求结束罢工。工人们对此拒不服从，将罢工连续进行到第四天，国家实质上已经瘫痪。埃及的手机用户收到军方发来的短信，劝说工人和工会结束抗议。超过10000名纺织工人星期三再次举行罢工，使得一些工厂陷入瘫痪。停工迫使开罗的银行关闭，公车停驶，警察、机场雇员、救护车司机和电气工程师都加入了抗议的行列。